哦，温岭石塘镇小若村的淡干鱼干啊，红娘鱼干，我把它蒸好了，现在给大家尝一尝。刚才刚出锅的时候啊，就一开门的那个味道，就是浓浓的这种咸鱼的香味，再加上姜的香味和黄酒的香味，哇，这实在是太诱人了。我现在感觉我已经变成了一只猫，太好吃了，非常好。吃好每顿饭，过好每一天。